有粉丝说我们介绍西市场怎么都没有介绍到一家千层酥，今天的带大家来讲看麦，就是这一家千层酥，这边大家看一下，今天星期二刚好比较没人嘛。你们有几种口味啊？我们总共12种口味，12种口味哦。芋头跟红豆蘑鸡哇，地瓜我也很想吃，白玉萝卜我也很有兴趣。3个100，3个100，那我咖喱鸡会不会辣？咖喱鸡不辣，小朋友也可以吃。好，那一个咖喱鸡好，谢谢，拜拜。鲜肉，来看麦，内底把它高，它是一层一层这样子，然后就是层次很多，所以吃起来比较不会那么干，再加上也内馅啊都饱满，然后内馅本身就有湿润的效果，而且肉还蛮香的，好吃，这个我一定会再买，而且我会介绍人家买。